大家好，我是大云。馋这个生腌虾馋的不行啊，但是咳嗽不能多吃，怎么样？今天也得照2条。新鲜的红头虾用生抽、蒜头、小米辣、香菜腌制的，腌了2盘，1盘给我爸送过去，1盘自己吃。这个叫乌兰鱼，有点蓝色，跟福寿鱼很像。叫老板处理好了，用粗盐腌2个小时，用五花肉跟豆腐炖着吃，可香了。花鲜鱼也非常的新鲜，买了5条。昨天拿牛肉火锅剩下的肥牛，剩了1斤。来一个经典的做法，就是炒芥蓝吃。刚刚家里来客人了，给了1件这个阳光玫瑰，拿1把出来吃。这2天买了银耳要煲甜水的，还买了这个鹿茸菇，可以炒可以煲汤，品质可好了。今天就来煲汤了。这个是焯水的猪骨头，这个鹿茸菇很干净，冲洗一遍，然后加点水泡个20分钟。如果用砂锅的话呢，要小火煲1个小时；高压锅的话呢，就等上气中小火压20分钟。今天这个乌兰鱼煲是加工的拿手菜，所以得加工出手。每次我做的话，感觉味道都不到位。五花肉豆腐呢是提前炸香了，再把鱼肉加到砂锅里面，加入5颗咸梅子，再把剩下炸好的鱼都一起放进来之后，加入辣椒，还有多多的姜丝，还有黄豆酱。今天的量有点多，水量加好之后中小火煮20分钟。这个牛肉呢，加了沙茶酱、1勺蚝油，还有适量的食用油，先拌匀之后腌制大约10分钟。如果吃辣的话，加点小米辣或者是辣椒酱都行。趁这个空间，先把这一个芥蓝炒熟。这个芥蓝炒的时候不出水的，所以炒的过程加点水进来。调味呢就加了盐留底味就行了。再起锅烧油，把这个牛肉呢给炒熟。因为肥牛嘛，炒出来肉就会相对比较嫩一些，不用怎么腌制都好吃。这个呢是单纯的淀粉水，加了一点老抽上色，最后加点辣椒还有蒜头进来提味。这个成品出来呢，最后是有一点像盖浇的感觉的。这个牛肉的量啊，在外面的话不得分成3盘4盘给你卖啊。牛肉买得对，它这个怎么炒都好吃。给你们来1筷子，满满都是肉。乌兰鱼煲已经煲好了。其实这个鱼啊，第2顿更好吃，因为这个汁都会渗到肉里面去。这个汤汁泡饭也是一绝的，撒一点葱段就出锅了。鹿茸菇汤也可以了，这种好的品质就是很香。这个咸淡呢要调够，我加了小香芹调味。平时过年过节也是有人送我们这个菇的，就是没有自己买的这种味道这么浓郁，吃起来口感这么脆。新鲜的小花鲜鱼怎么样都要喝这口汤。煸香之后呢，加咸菜、姜丝、配色辣椒，开水。煸好之后看一下这口汤特别浓郁，这口汤泡饭嘎嘎鲜，都煮好就可以开饭啦。